妈妈妈妈，我睡不着，被子太厚了，那给你换一个薄被子。妈妈妈妈，我睡不着，灯太亮了，那给你戴上眼罩。妈妈妈妈，我一个人睡觉害怕，妈妈让蛋仔陪着你睡。妈妈妈妈，我尿床了，妈妈给你重新换个床铺。王后妈妈，我们还是睡不着。天哪，哄小宝宝睡觉真是太难了，我让姐姐来哄你们睡觉。天气精灵给孩子们制造可以睡觉的天气，没问题。好亮好热，我们更睡不着了，天气精灵换个天气。又打雷又下雨的怎么睡？天气精灵继续换。哇塞，月亮姐姐睡觉了，我也要睡觉。小野这么快就睡着了，姐姐姐姐我也要睡觉。没问题，我给你们贴睡眠表情。是睡眠表情包，哎，好困呀，我要睡了。现在就剩下我和美人鱼没有睡着了，姐姐你快想想其他办法。有了，我给你们播放音乐。糟了糟了，还没叫宝贝，聊会天。宝贝在干嘛？阿塞玛睡了吗？我要先睡了。什么？姐姐，我还是睡不着，我实在没有其他的办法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还有办法哄小宝宝睡觉吗？有的话，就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吧。